熊大带着熊二来到山洞门口，果然发现了被关起来的光头强。此时熊二也醒了，他看到光头强被关在这里，于是就想过去救他。就在这时，一股能量出现，随后一个传送阵突然出现，原来是恶魔熊大来了。他把熊二、光头强和天才威都吸了进去，然后自己也跟着离开了。过了一会，熊大醒了，看到大家都不见了，这可把熊大吓坏了，吓得熊大赶紧往回走。就当熊大正在往回走时，前方突然掉下来一个巨型大西瓜，这可把熊大吓坏了。随后这颗西瓜瞬间变小，然后瞬间将熊大传送到了另一个地方。随后这颗西瓜对熊大说：“你现在已经成为了我的主人，如果不同意，那我就会把你吃掉。”随后这颗西瓜就飞进了熊大耳朵里。当熊大回到熊洞后，发现地上有一张纸条，